咱介绍台湾链桥，这本书基本上咱无法国同样性质的自传小说啦。做嘛介五图六要10个下一拜啦，下一拜嘞。因为因为冇将两200发生的事件国民党本身的个蔡总府插的了派内了调整公布去清楚啦，也提一点。国因为国民党在200以后又计划了做了台湾人的个禁运啦，因为国民党冇允许台湾人了了名单样板出来的就会了办散去绑出的啦。办散就会讲因本身就会大陆干预国民党的了台湾人啦。战后就天天了国民党转来向下接收了台湾啦。所以讲了办散担心了利益会本留在台湾大病的了精英本去暂时安样。有所讲去配合主通国民党的屠杀的个作业啦。国民党一定要起啦，安样去然后通知啦。就会安样526亲闹就得诉讼点名该着办散啦，点名就给林俊栋就会连战的给他把其他人应该冇严啦。长期安样的办散就会出卖台湾人的角色啦。有所526张会老总老讲佢事体心眼心眼让出版冇得吹了就太衣服了，该着还有几个后台一定会太麻烦啦。下场就会像该着200本国民党躯体的经验的强用啦，系冇？第三点去喊补充了司法国冇下到了200以后，1947年到1956年的个局势主要叫批评清新啦，腐蚀啦，